好，来我们看范例八的二哦，他说点二一，然后跟这个 B 零四，然后呢在P 呢在那个 x 平方加 y 等于9上面，那么他问你第一题，请问你三角形 PAB 的最大值是多少？如果这个题目啊你还一开始还不太会写的话，我给你建议哦，先画图。二一在这边，然后零四。这个是 A 点，这个是 B 点。那些问题啊，那个 x 平方加 y 等于九啊，那是在哪里、啊？这个如果画个简图的话，应该在这个位置吧？不好意思，应该画大一点这样子，大概这样子吧，对不对？看懂吗？那也就是说 ，A 点的话，A 的话应该是在这个三角形的内部了，这个圆的内部。然后 B 的话会在那个圆的外部，然后 P 的话就是圆上面的任何一个点。然后他说想要形成一个什么 PAB 是一个最大的那个值，这样子哦。你先把它大概先了解一下它的这个简单状况。好，那当然第一个动作干嘛？我们先把 P 点先找出来。P 点的话，因为我已经知道了它是在圆方程式上面的嘛，哈、哦，圆上面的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稍微调整一下。P 点的可以写什么东西 ？P 点改成三倍的 cosine 西塔跟三倍的 sine 西塔，哦，先换成那个三角，换成参数式的形式出现，哦，啊，当然西塔是介于零到二派之间，哦，这个我想应该没问题。OK， 好，那比较难的地方是什么东西，你知道吗？那个面积，请问你三角形 PAB 怎么算？如果我给你三个点，二一零四，还有这个三 cos 西塔、三 sin 西塔的话，怎么算？你给我三个点的坐标，求求出来那个面积，绝对可以用。为什么？先求两个点的距离，对不对？然后照什么东西？照用什么方法算？用海伦公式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可以用向量去想，对不对？向量可以找出来面积吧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行列式也可以。对不对？那我们这边哦，给你建议是用行列式的方式。行列怎么写呢？就很简单，就写二分之一，然后取绝对值，然后呢，行列式写一下吧，把那三个点带进去就好了。哦，带进去会带什么去？带二一，上面写一个，下面写 y， 然后这里写的是零四，那这边写的是三倍的 cos 西塔，三倍的 sin 西塔。好，把这三个点描上去，然后这边呢再写一次二一，这个位置不太够。二一，好，这样成一样，这样交叉交叉相乘之后，结果就是一样的答案。OK， 好，所以答案你多少等于二分之一倍的绝对值多少？直相乘八，对不对？然后直相乘零，然后加写给你哈，加三倍的 cos 西塔。OK， 然后减零。减十二倍的 cos 西塔，再减掉六倍的 sin 西塔，这样子。OK， 然后你要重新整理一下，就变成了什么东西？变成了二分之一倍的什么东西啊？二分之一倍的负六 sin 西塔。好，然后减掉 cos 西塔加八。OK， 这样子应该可以吧？好，那这个应该会乘吧？可以啊，哦，这样乘吧，对不对？乘之后，就前面三个，这边乘，这边乘，这边乘之后，哦，左边乘的部分是正的，右边往左，你的左下方部分乘的话是负的。哦，如果忘记怎么乘，怎么把这那个乘开的话，好，那重点是这边，当你写成它之后，我先跟你讲哦，这答案出来绝对是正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写的是加八，哎，等一下，不一定正的哦，有可能是负的，因为当你 cos 是负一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但 anyway 不管，你至少可以针对这个部分地方怎么样？这边，你先针对这个部分，先做一个什么动作？叠合吧，先把它的范围先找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先把它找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看一下，请问一下，我们假设问一下，那个负六减掉 sin 西塔，
减掉九倍的 cos 西塔，它叠合出来结果是多少？很明显的，这个如果这里是六九的话，这边应该就是六乘以九平方嘛，对不对？那就应该是36+81，所以应该是117，对不对？117，那117的话，其实多少？其实等于3根号13。117，你自己把它化简一下 ，OK。所以换句话说，它可以等于3根号13，然后呢，后面就可以直接写什么东西呀、啊？后面的话就可以直接写上这个就写什么东西好？就写一个一样，就写个 sin 一样，你可以改成西塔减阿尔法。那但重点是告诉你说，这个部分的话，因为我知道前面的那个系数嘛，对不对？这是看我怎么去做调整而已啊，哦，结果就是它啊，但你如果你要换成 cos 也一样的结果，听懂你的意思啊？那重点是告诉你说，这个部分我可以知道说，这个-6倍的 sin 西塔减掉9倍的 cos 西塔，它肯定介于-3根号13到3根号13之间吧，所以把它带进去就好了。那因为题目是问最大值，所以我们希望是什么？越大越好。所以呢，很明显的，它的最大值，我可以知道这个三角形 PAB 的这个最大值，就是当它等号，当这个地方，不好意思，当我先框起来这个地方有没有等于3根号13就最大，哦，所以等号等于1/2的3根号13再加8，这个时候就最大，听懂吗？未来哈，当给他说它的最大值。好，这里看一下。